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咳嗽。哦，我看到是在海边上啊，日本长崎那边海边上，看过去就是那个海浪，看着海浪，然后人影呢，就是在海边上，海边上，然后首相，日本首相，带着我们就在海边上，没有看风景的，大家都没有说想，体会一下日本的什么什么体现的什么什么原来看的都是悲伤的海边上海边上也就是说喉咙里痒这个喉咙痒由核爆以后产生的高热引出来的，另外一种是悲伤说不出话来卡在那边了，说不出话来说不出话来描述的这个就一个场景，就是海边上这个场景，一个是灼伤的感觉难怪咳嗽不完了，是到了那个，就是到了核爆那个环节的信息了。之前呢，应该因为前面的没表达完的，现在推进到这个地方了。这个重要一个信息在那边核爆烤火烤另外一个就是那种悲伤，表达一下子表达不出来，卡在那边所以这一块都很重要这一块关于那个核爆和那个飘到中国那个和那个日本首相的出现，今天主席都基本上都在这里好，谢谢老师。